寺院的钟声、零碎的爆竹、家门的春雨、墙上的行笔，都在说明一元复始、万象更新，是为伟大的佛陀。这是新一年的开始，我要把过去的种种视为杂然于世，我要把未来的种种有一种今日的形式。我要向佛陀你诉说我最小的愿望。在这个新年的开始，我意愿君主和谐，家庭美满。我2愿生活稳重，心生济世。我3愿情绪正常，性格温柔。我4愿少出习气，增加修养。我5愿发心救世，慈悲待人。我6愿事业顺利，身心康泰。我7愿心性净土，增加慧见。我8愿佛教信仰，众生普遍。我9愿社会安定，人民快乐。我10愿世界和平，普体同气。是伟大的佛陀，新春新气象，让我们一起重新开始吧。在佛光大佛的加持下，祈愿我们点亮自己的心灯，让自心和悦，家庭和顺，人我和敬，社会和谐，世界和平。
祥，再一次以热烈的掌声，感谢今晚美好的盛会，同时也感谢今天护持公告大签的功德主们。恭请佛光山住持心保和尚为今晚的提灯大会鸣锣。